《西江夜行》，唐·张九龄。摇曳人何在，澄潭月里行。悠悠天宇旷，切切故乡情。外物寂无扰，中流淡自清。念归林夜换，愁作露华生。犹有汀洲鹤，萧分乍一鸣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长夜漫漫，故人都在哪里？行船在这碧波夜月之中缓缓前行，天空辽阔悠远，思念故乡的情思越发哀切，身外的景物没有人的忧愁，清澈的河水也自在流动。想到回家时，林中树叶不知换了多少个春秋，拥着乡愁坐在寂静的夜里，任凭寒露渐生，打湿了衣袖。还有那江中沙洲上的白鹤，在这暗夜与黎明的分际乍然长鸣，让人暗暗心惊。